正儿八经的奔驰电车没几个人买，但是啊，挂这一小内内标的 smart 精灵卖的那是真好，你说这是为啥呢？吉利和奔驰推出的电车品牌 smart 又上新款了，这一次车型名字叫做精灵三号。如果你对 smart 车型的印象还停留在一个车位能停俩的剁椒鱼头阶段的话，现在看到精灵一号，你可能会发出这样的赞叹啊，怎么这么大。要是看到精灵三号啊，你肯定会发出第二声赞叹啊，怎么又大了。其实精灵一号尺寸就不小啊，现在精灵三号更是又长大了一大格，车长已经达到了4米4，轴距就更夸张了，2785毫米，真的是非常非常大。而且它的定位是一个紧凑级的溜背式轿跑纯电 SUV， 你看到其实跟 smart 的关系真的没有那么大了。之前的精灵一号至少说这一块有一个小帽，是从原来那 smart 身上抠下来再安上去的，这还有个小标。现在啊，这已经完全是一个斜线溜背的造型了，这个小标呢也是从地柱这个位置往前移，看到那儿了吗？前翼子板那一块出现了这个发光标。不过现在这个标啊，它是每一个车型都带了啊，不像之前还需要顶配然后再花钱选装，但是那布灵布灵的还是要花钱选的。设计上来看啊，其实精灵一号走的是那种可可爱爱非常圆润的风格，虽然这台车依旧很圆润，你看到从车头车侧到车尾几乎没有什么比较生硬的线条，但是其实它更加强调的是操控以及运动，主打一个低风阻，所以你会发现整一个车高是进一步的压低了，车会做得更加的修长。所以如果说一号针对的是小姐姐的话，精灵三号更加符合男性消费者的审美。其实我觉得大多数人买这台车啊，就是冲着这一块地方去的 ，style by 梅赛德斯奔驰。就是你看啊，为啥奔驰电车卖得不好？那 EQS 那标比我的脸盘子都大，所以那车卖100多万。那这个标啊，也就跟我大拇指甲盖一边大。你说一分钱一分货嘛，价钱自然是得低不少。女生呢可能不明白什么是正宗的奔驰味儿，但是我们知道首付5万和首付50万的区别。这个内饰的配色是全新的啊，从这个色彩咱们就能看得出来，比精灵一号内饰阳刚了不少。而且像这种深棕色的配色，也可以完美的解决之前精灵一号那个浅色内饰白天反光过于明显的问题。再来呢，这个内饰也是奔驰味儿非常重的，首推的就是这个岛台啊，圆弧形的设计，包括3个空调出风口以及这氛围灯的营造，一股子就是钞票的味道。那加上吉利之后啊，其实有了国产设计师的加入，在储物空间方面可比那些德国车做的人性化多了。你看这台车我都想好了，52车主，我上车之后把我的小包和我的鞋放在底下这一个大槽里边，那再来手机搁哪呢？前面这个翻盖打开，这边有一个专门放手机的槽，可以放得非常的牢固，而且旁边就可以充电。那如果需要看个导航啊，这样立起来支得非常的稳当。再来有个工作机的话，这个槽拉开又有一个斜的一个专门放手机的位置，不管是副驾驶手机还是你的第二台手机都有容身之处。而且在杯架底部我们看到这个圆咕隆咚的小钥匙啊，放进去之后和底部那是严丝合缝，卡的完美无瑕，所以如果是强迫症的话，开这台车简直就是爽死。精灵一号身上那个中控啊，当时设计的就让我们觉得这个设计师是不是精神有什么问题呢？现在在精灵三号身上依旧咱就没改。一个大地球啊，这3个非常明显的图标，一个是导航，一个是去充电站，还有一个是去停车场。那我最常用的回家怎么去呢？有一个红色的小房子写着 Go Home， 这个是回家键。然后你进入每一个页面都是需要再点这个小标志去进去的。精灵一号上边它不是放了一个你的小宠物吗？那个小狐狸陪伴着你，还可以花钱给它买衣服买帽子什么的。精灵三号啊是一个小豹子啊，就是更加强调速度与激情啊，强调跟男性朋友的这个互动。你觉得这豹子这 UI 动画做的有意思吗？其实还挺逗的，你戳它不同的地方都有不同的反应，找到了小时候玩 QQ 宠物的感觉。来到后排的第一反应就是这屋是真敞亮，你看我头顶这一块大玻璃真是太大了，在后排坐着它一直延伸到了我头顶往后的位置。不过这种轿跑车型啊，如果说它只有天幕没有遮阳帘的话，
在夏天多多少少你都会觉得有点烫脑壳，而且容易晒黑嘛，不知道它会不会后期给你配一个。但是好在啊，这块玻璃距离我的头顶的位置还是比较遥远的，空间方面咱就是说确实是大。你看我现在把主驾移到跟壁柱齐平的位置，我的腿部空间还有差不多三拳的一个余量。你说这个奔驰 C 级奔驰 E 级差不多也就这腿部空间的水平了吧。然后设计方面特逗，他们品牌官方为了能够提升用户对这个 Smart 的价值感和认同感啊，特地给你在主副驾的头枕后方加了一个 Smart 的标志，哎，说你会感觉这台车就在后排更加的尊贵。那我觉得如果你想让用户更尊贵的话，其实完全可以把这个标换成奔驰的三叉星徽，效果就更棒了。和精灵一号一样，精灵三号同样也是诞生于 SEA 浩瀚架构平台下的产物啊，但是它会更加的强调性能以及操控，普通版本也会有双电机的版本出现，最快可以实现3秒7破百，而且是带有弹射模式的，所以会非常的好玩。那即使是购买单电机的普通版本啊，最大功率也可以续到200千瓦，所以绝对不会说让你觉得肉或者慢。其实这个尺寸的车型现在确实已经没有必要做成油车了，做成电车呢，不仅更加的环保，而且动力很强，亲民性也不错，并且价格做的也是可以更加低的。那么你对于这台精灵三号感兴趣的话，不妨来到上海国际车展的现场，能够一睹这台车的芳容。